国务院新闻办公室周五发布《2021中国的航天白皮书》，从嫦娥登月到西河逐日，从神舟飞天到天宫揽胜，近年来中国航天屡创佳绩，亮点纷呈。而每一次自主创新，每一次勇攀高峰，都推动着我国航天技术领域实现新的跨越，也牵引着国家科技水平和能力的跃升。白皮书首次提出，要在外空领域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以更加积极开放的姿态，广泛开展国际交流合作。白皮书指出，2016年以来，中国航天进入创新发展快车道，空间基础设施建设稳步推进，北斗全球卫星导航系统建成开通，高分辨率对地观测系统基本建成，卫星通信广播服务能力稳步增强，探月工程3步走圆满收官，中国空间站建设全面开启，天问1号实现从地月系到行星际探测的跨越，取得了举世瞩目的辉煌成就。5年间，中国航天突破了一大批具有自主知识产权的关键核心技术，在一些前沿领域实现了从跟跑到并跑，甚至领跑的跨越。过去6年，共实施207次发射，其中长征运载火箭的发射成功率96.7%。目前，在轨工作的各类卫星超过500颗，广泛服务于经济社会发展。据 Space Launch Report 网站汇总的数据显示，2021年全球共进行了144次轨道发射，其中中国进行了55次发射，发射次数居世界第一，同时也创造了中国航天发射次数的新纪录。当年6月，神舟12号3名航天员顺利进驻天河核心舱，中国人首次进入自己的空间站。几个月后，神舟13号载人飞船成功将第2批太空出差3人组送入空间站，3名航天员开展迄今为止我国最长的太空驻留。再过几天，翟志刚、王亚平、叶光富将在太空迎来春节，这也是中国航天员首次在太空过年。值得一提的是，伴随着神舟13号飞行任务的持续实施，王亚平数次刷新纪录，成为我国累计在轨时间最长的航天员。国家航天局副局长吴艳华介绍，随着中国航天不断探索突破，取得一批原创性成果，国家航天局与国际同行一道，广泛开展合作，共享中国航天发展成果。白皮书指出，当今世界越来越多的国家高度重视并大力发展航天事业，世界航天进入大发展、大变革的新阶段，将对人类社会发展产生重大而深远的影响。因此，中国航天将在外空领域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以更加积极开放的姿态，广泛开展国际交流合作。但与此同时，美国却在太空领域大搞小院高墙。美国学者、自由撰稿人菲利普·康宁安日前在香港《南华早报》撰文披露，随着去年3月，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推出太空发射系统火箭和猎户座飞船，为美国阿尔忒弥斯计划提供支持，月球也被拉入了同中国的竞赛。那么他也希望就是说，一个是通过这个登月计划重整他的这个太空力量，另外一个就是他也希望通过这种太空的竞争，展示出一个综合国力，在未来的竞争之中呢，这个压中国一头。阿尔忒弥斯计划是以古希腊神话月亮女神阿尔忒弥斯命名的一个载人航天项目，目标是在2024年前让航天员平安重返月球，并建立常态化驻留机制，为未来的火星载人登陆任务铺就道路。与美国上世纪的登月任务阿波罗计划不同的是，阿尔忒弥斯计划旨在促进多样性与合作。NASA 先后与澳大利亚、加拿大、英国、乌克兰等11国签署了阿尔忒弥斯协议，共同参与该计划。根据协议，这些国家的政府和私人公司可以在月球表面设立所谓的安全区，而其他国家不可以在月球表面从事采矿等活动。有观察指出，美国在协议中制定这样的规则，名义上是要保护他们的月球研究基站，但实际上是在抢占领地。根据现有的外空法，就是说地球的近地轨道或者说同步轨道，它是禁止部署武器的，它的轨道是可以合作共享这么一个情况去进行这个开发的。但是在月球的这个问题上呢，实际上就是中美俄都没有签署说一个是禁止在当地采矿，另外一个就是禁止部署武器禁止将其军事化的这么一个条约。也就是说，实际上月球现在是处于一种就是先占先得。卡宁安在文中指出，表面上看来，阿尔忒弥斯计划是为了促进合作、多样性，并为探索月球制定规则。
实际上，它正在将世界分成2个阵营，遵循着上一次冷战中确立的熟悉的东西方分界线。而阿尔忒弥斯协议是继沃尔夫条款之后，为中美太空合作建立的监管防火墙又添了一块砖。不过，随着中国航天靠自主创新发展屡创佳绩，美国航天业界不断呼吁废除沃尔夫条款，认为将发展迅速、潜力极大的中国排除在太空合作之外，美国单打独斗绝对走不长远，应该及早认识到合作的重要性。遗憾的是，美国政府几经更替，却仍抱着冷战思维，执意在尖端科技领域对中国严加防范。美海军日前在南海进行军演时，一架 F-35C 战机冲出甲板边缘坠海。由于事发南海，美西方一些媒体立刻将打捞工作和中国进行强行关联，渲染中国可能会抢在美国前面率先打捞失事战机残骸，并试图调查它，进而获得先进的雷达和隐形技术。对此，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四回应表示，中方对美军的飞机没有兴趣。这已经不是美国第一次在南海发生事故了，前一段有潜艇撞了山，他们还没有说清楚。这次呢，他们的航母舰载机又发生了事故，掉进了南海。我们对他们的飞机没有兴趣。我们奉劝有关国家多做有利于地区和平稳定的事，而不是动辄在本地区炫耀武力。有观察认为，中国依靠科技自主创新，早在多领域形成突破，包括研制出足以与美军同场竞技的4代机歼20，根本不必同美国去进行所谓打捞竞赛。而美国急着打捞 F-35C 残骸，显然是以己夺人。因为早在冷战时期，美国就偷偷打捞过失事的苏联核潜艇的部分设备，试图掌握其通信密码。相关话题来连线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亚太研究所副所长张腾军。张先生您好。中方发布2021中国的航天白皮书，以更加积极开放的姿态广泛开展国际交流合作，但美方却通过阿尔特弥斯月球计划要将太空排除在中美合作领域之外。您对此如何看？我们看到去年4月8号，美国国家情报总监办公室发布的一份报告，这个报告的名字叫做《2040全球趋势》。那么在这份报告里呢，美方提出中国到2040年将成为美国在太空领域不仅是商业，还有民用以及军事领域最为重要的竞争对手。实际上，美国各个部门都出台了相关的报告，包括国防部的太空战略报告等等。这一系列报告，它实际上最后的一个核心就是要将大国竞争引入到太空领域，而大国竞争的最首要的对象就是中国。所以他试图去通过加剧与中国在太空领域的竞争，来进一步的推进其全球战略乃至对华战略。所以我们看到这个新的太空竞赛确实正在来临啊，在美方的单方面的推动之下，那么这种太空竞赛，它显然会带来各方面的负面影响。我觉得首先呢，它会持续的加剧中美关系的这样一种紧张啊。美国试图在太空领域去打压中国，而美国作为太空领域的一个领导者，他的这样一种打压行为，显然会影响到中美在太空领域的这样一种关系啊，或者说中国的寻求在太空领域的这样一种探索，有可能会受到美国各方面的限制啊。第二个负面影响呢，在于美国将通过这种联盟外交的这种方式来加大对中国的打压。我们知道，拜登政府上台之后，他最擅长的就是通过重组对华战略竞争、对华统一战线来加剧对华的这个打压。那么在太空领域，他也将如法炮制。第三个负面影响呢，它将造成全球太空领域的全球治理的这样一种秩序的紊乱，各个国家都将有可能被迫选边站队。那么这将造成一个恶劣的影响，就是整个国际太空秩序的这样一种建立将受到严重的阻碍，从而影响到各个国家去合理和平的利用国际空间的这样一种追求。